大家好，我是张大哥现在我们要做的科目是这颗从台中来的 W116的280 SEL 的6缸分油盘的故障检测因为这个 W116的话，都应该在1980年之前这部车子大哥猜测应该在1978年左右吧。都1978到今年2022，它已经经过42年了。这个已经进入超过40年，都已经进入古董车的等级。那这个分油盘经过40多年以后，那它的供油系统堵塞肯定是相当严重的，就好像我们顶楼的水塔。经过42年，你如果都不整理的话，里面一定有很多脏东西。油箱里面当然就是汽油的胶质可能加了几万公升，那再加上加油站的沙子，还有可能铁锈这堵塞肯定相当严重了。无论如何，我们来做一个1分钟的全油门的流量测试，来看看这个分油盘在整修之前它的出油状况。OK， 大哥打开电源，打开定时器，时间设定1分钟。好，开始。标准的出油量应该要在170ml左右。这个分油盘，经过到今年已经应该41、2年。出油量，我们大家都很好奇，那为什么超过40年的车子，引擎应该不是问题，因为280 SEL 是 M110 的引擎，它是双凸轮种的，它没有带数马达，它也没有电脑，所以它是非常纯机械式的，不像我们在1985年之后呢，让它有电脑辅助。带数马达来控制，加上有电脑来做冷车加浓的功能。
哦，好，时间到，关闭电源，关闭定时器。哇，这个出量就很精彩了。画面上油右倒数分别是1、2、3、4、5、6缸。第一缸是第一缸150，第二缸170，第三缸100哦，第三缸205，第四缸150，第五缸215，第六缸160。哦，这个我们看到它这个参差不齐，那可见这个分油盘堵塞相当严重。标准出油量应该在170，我们已经没有办法了解它中间值是在多少了。那其实我们看到它有好几缸应该都在150左右，都在150左右。那标准应该在170。那为什么会有第三缸跟第五缸都会在210左右？为什么会这么多？可能大概在猜测是不是，这个车主或是说事先有人去调整过这个分油盘，那使得变成第三缸、第五缸出油量这么多。那其他的堵塞，从160、150左右。无论如何，这部车子引擎一定是可能发不起来吧？如果发起来，应该抖动很厉害吧？好，那无论如何，等大哥整修过之后，我们再来看它的测试结果。我们现在来检测一下这部从台中来的 W116的280 SEL 它附过来的这个加热阀，在整修之前，我们来看它的冷车压力。大哥目前还没有供电，也就是代表引擎还没有发动。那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是残压，大概在3公斤左右。好，大哥打开电源，就我们看到它的这个冷车压力已经爬到5.2公斤，那已经跟系统压力已经一样了。我们看到这系统压力5.2，那代表这个加热阀它是故障的。为什么呢？因为它冷车压力一定要大概在2公斤左右热车达到大概在4公斤3.6、4公斤或4公斤多一点。那如果也就是说，透过这个压力差，让我们的加热阀能够达到冷车加热的功能。那它现在一开机，也就一冷车的时候，就已经在系统压力，它根本不可能加热以后呢，引擎发动也不可能再改变它的压力，不可能高过它的系统压力，所以这颗加热阀是故障的大哥必须要整修。整修过之后，我们再来看它的测试结果。这颗 W116 的280 SEL 的加热阀经大哥整修过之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它在冷车的时候它的压力是多少。那原来在我们整修之前，它冷车的压力已经达到系统压力的大概在5公斤左右，5.2公斤了。那这个是没有办法，因为热车压力也不可能再升高，所以它不可能产生压力差，也没有办法达到冷车加热的效果。那我们来先看看大哥整修过之后它冷车的压力是多少。 OK， 大哥打开目前我们看到这个是它的整个系统的残压大概在2公斤左右。好，大哥打开电源，也就是引擎发动。我们看到它的冷车压力已经降到大概在1公斤左右。OK， 那冷车启动的时候它是1公斤，那如果有通电，也就是引擎发动之后呢，它的压力大概会升到4.2公斤。那借由这个压力差来产生冷车加热的效果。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部 W116 的280 SEL 的加热阀
冷车的时候，我们刚刚看到是在1公斤左右我们现在已经热车引擎已经充分加热，也就是说引擎已经在运转之后那我们来看看它的压力多少目前还是产压大概在2公斤左右。好，大哥打开电源，引擎发动了，我们来看看它的压力已经上升到3.6公斤左右从冷车的1公斤上升到热车完成的3.6公斤，借由这个压力差来产生冷车加浓的效果整修之前，它的冷车就已经到了5.2公斤，也就是说系统的压力这是不正确的。这颗从台中来的 W16280SEL 的6缸分油盘，编号69834，大哥已经完修了。那在整修之前，我们看到它的出油量标准出油量应该在170，结果呢，它有130，有210高低参差不齐。那这个就是因为经过这部车应该1978年吧，经过44年了哈，经过44年哈，这个分油盘那当然，不过想起来也很可怕，那个Bosch的东西竟然经过40年，它这东西还能够用，那是了不起。那因为经过这么多年的时间，油箱是污染源，把我们的供油系统都堵塞了。引擎一般来讲都不是问题，经过大哥整修过之后，好，我们来看一下，它1分钟的全油门是不是能够达到170的我们所要求的数据 ？OK， 大哥打开电源，打开计时器，好，时间设定1分钟，好，开始。那标准的出油量应该在170左右。因为这个是属于第一代的没有电脑的 K 系列的机械喷射，它的数据一般来讲都不会有1985年以后的 KJ 第2代的机械喷射有挂电脑、有加怠速马达的这个系统那么样的精准。不过我们经过大哥整修调教以后，我们还是能够达到比较理想的效果。我们最主要是要求它的每1缸出油都要平均，否则到时候验车会验不过，但是又会抖动。好，时间到，关闭电源，关闭定时器。画面上由右到左分别是1、2、3、4、5、6缸第1缸175，第2缸170，第3缸170，第4缸168，第5缸180，第6缸165。厂方要求的误差是15%一般来讲 ，KA 1985年之前的第1代，它的误差要达到误差30%，其实是蛮困难的。我们这次看下来，误差应该差不多5%左右这成绩算是相当优秀的。不过我们怠速才是我们最重要的目标稳定才是我们最重要的目标。那怠速一般来讲，如果数据能够维持得更低再趋近3%，那当然效果更好
我们等下就来看看吧。接着我们要来做这颗台中来的 W116的280 SEL 的6缸分圆盘完修之后的第2阶段10分钟的模拟怠速小油门的流量测试。这颗分圆盘的编号是69834。OK， 大哥打开电源，打开定时器，时间设定10分钟。好，开始。因为这个阶段的测试，最主要是要测试我们怠速的稳定性。我们希望它的数值是误差越低越好。那我们要了解它的出油量是不是稳定，是不是平均，它是绝对影响到我们怠速的稳定性。由于时间的关系，我们的时间接近的时候，我们再来看看它的测试结果。目前我们进行的是这颗从 W116 280 SEL 上面拆下来的分圆盘的完修第2阶段测试，10分钟的模拟怠速小油门的流量测试。这个分圆盘的编号是69834。因为这个阶段的测试是在了解我们出油量怠速的时候出油量是不是平均，是不是稳定当然我们希望它的误差值是越小越好。 OK， 好，时间到，关闭电源，关闭定时器。画面上由右到左分别是1、2、3、4、5、6缸。第1缸200，第2缸200，第3缸200，第4缸200，第5缸也是200，第6缸205。这误差值几乎等于0啊！厂方要求是15%，我们这是误差在3%以内所以说我们可以了解，这个分圆盘回装到车上之后，如果它的缸压是标准好，如果不要有缸压有高低落差太大的话，这个车子的怠速的稳定性是可以预期的。那我在此再提醒这个车主要注意回装之后要注意的就是要调整它的怠速的混合比怠速的混合比如果280的话，它是没有这根柱子，它应该在是下面做法一样那按照大哥所教学的影片上面去做调整。那再来就是回流量回流量是决定我们高速是不是能够顺畅，因为回流量不足代表油箱流下来的油不够，然后汽油泵不打到前面来给分圆盘供给的压力跟流量不够所以这个点很重要，一定要达到2公升以上那再来就是喷油嘴喷油嘴大哥也已经测试好了。那再来就是火星塞一定要用 W7DC， 不能用 WR7DC， 因为有电子火星塞会火花会变小。那高压线分电盘这个地方这个部分一定要很健康不要有断线或是火花不足预祝这个车主能够让这部车子重生，因为这车主他很用心，他的分圆盘跟他的那个底座几乎都是自己拿去做喷砂，处理得非常漂亮。我们预祝他能够把这个车子弄好，让车子有一个快乐的下半生这车子已经42岁了今天大哥的报告到此结束。